重庆最近这个雨太大了，天天下，这个云一看还雾蒙蒙的。去看了天气预报，天气预报大概要下1周吧。这会儿起来去上班，太大了这雨。听说那个重庆很多地方都被淹了，昨天那个睡觉醒来万州就被淹，好多地方都被淹了，差点出不来，被困在那个屋里面。哟，那个雨好大呀！现在我去坐车上班了。现在开车去上班，挺早的，每天都是7点钟起床。马上到小区那个门口，有可能雨应该很大。出小区的时候脚都打湿了，到车库，因为我们小区3栋它没有楼下没有车库，所以挺不方便的。重庆第一次遇到这么大的雨，之前还没碰见过。也不知道这雨要下多久，看天气预报最近1周都有雨，待会儿也不知道有没有被淹。这会儿走一般7点钟走不堵车，如果说等到晚一点走的话就容易堵车。大家可以看看，这雨还是挺大的。等一下我去加个油，加个油了之后就继续走。接下来我们接着往前走了。那个路途上班的地方也不是很远，也就半个小时吧。之前我都是坐公交、坐地铁，最近重庆雨水太多了，所以我上班就只能是自己开车了。就目前来看，车还挺多的，这马上到机场路。这个雨水今年真的太多了，我家那个老婆家的那个橙子就已经就是被水淹了。今年的收成本来还行，但是雨水一淹导致就不好卖。这就是真正的那个重庆机场路啊，可见下雨了之后那个视线是多么的差，根本看不见，而且车还特别多。我今天7点钟准时走，这个时候也就7点过几分，7点钟，对，7点半了，也就刚好到了那个公交道不让走的时间。一会儿那个大概8点钟的时候，这是一个高峰期吧，车会很多，更不好走。所以今年的重庆雨水真的太大了，基本上每天都会下几场，而且是天天都有雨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见，谢谢大家，记得点关注哦。也不知
知道前面是什么原因，机场路已经堵车了。今天那个机场路基本上是两边都堵车，而且这个时候就堵得这么严重。按照正常，我认为前面有可能是出了车祸，不然不会这么堵车。车太多了，根本走不起来。不过这一段路好像雨没那么大，你看前面那里的雨都特别大，所以重庆这个雨也是一块一块的下。他要进来我就让他进来吧，不必要再去挤他。我开车一般都是这样，只要愿意进来我就让你进来吧，反正也走不动。